嗨，大家好，我是 Parker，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要来跟大家聊一个很多人都非常感兴趣的话题：写小说到底可不可以暴富？写一本书到底可以挣多少钱？我知道很多人点进这个视频其实就是想要听一个答案，所以在正式的视频开始之前，我决定单刀直入地告诉大家这个问题的答案，就是其实写小说真的可以暴富才怪。想做这期视频呢，是因为我后台真的经常收到各式各样的私信，很多私信都是啊，我真的很想当作家，可是我没有时间写小说，我该不该辞职，专门一心一意的去学怎么写小说呢？或者说，哎呀，我要考研了，但是我真的很想当作家，我也很想写小说，但是我又考研，我没有时间，我是不是放弃考研？等等等等，类似这样的私信。老实说，每次看到这样的私信，我内心都是有种深深的忧虑。大家可能被作家这个职业的光环亮到了蒙蔽的双眼，可能大家经常会在各种新闻呐、或者娱乐头条看到，比如说某某作家又拿了什么千万版税，某某作家又上了什么福布斯，某某作家又全球卖了多少多少版权，成为第几第几富豪这样子，以至于大家觉得呢，作家这个行业呢特别赚钱，一旦成功之后就可以躺着赚钱。其实呢，大家应该明白，任何一个行业都是二八法则吧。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很多人还是抱着这样的执念，所以今天想要给大家做一个科普视频。因为我觉得大家之所以会有这样的问题，一部分原因是因为对作家这个行业的赚取收益的方式并不是非常明晰，所以呢，我想分享一下我的经验给大家，让大家扫扫雷，能够正确清晰理性的衡量这个职业到底适不适合你目前的状况。首先要说的是，我接下来说的大部分东西专对于传统出版行业，之所以针对传统出版行业呢，是因为先给大家看过这些呢是我曾经在台湾、香港、新加坡、马来西亚一些繁体华文地区出版过的书，简体版权也有繁体版权，但大部分都是繁体版权的实体书。所以我觉得要聊的话，当然是聊我比较擅长的领域，也就是实体出版的领域。那关于网文这一块呢，就暂时不在今天的讨论范围之内，因为呢，我在网文这方面的经验并不是非常多。如果大家对传统出版行业，就是实体式出版作家到底他是靠什么挣钱、怎么挣钱感兴趣的话，一定要好好看今天的视频。OK， 那通常来说，实体书出版作家他赚取稿费收益的方式呢，会有三种。首先，第一种呢就是买断。那所谓买断，就是如果说你是一个知识产权的作者，你辛辛苦苦写完了一本书、一本小说，然后呢，你把它交给一个出版商，他会一次性支付你一笔费用，那这笔费用就是买断的费用。那你所有这本书的知识产权的有相关的版权就全都卖给这个出版商了，那可能包括这本书出版之后的电视电影改编权啊，这本书如果火了之后海外的翻译权啊，等等等等，都跟你没有关系了。这种概念呢有点像是卖小孩，就好比你十月怀胎辛辛苦苦生了一个孩子，但是你一出生就卖给别人了，这孩子将来再怎么飞黄腾达也跟你没有关系，哪怕你是他的亲生母亲，你也没有办法从他身上得到任何一点回报。如果是买断一本书的话，它的一个收费价格在多少区间以内呢？每种题材、每种类型的不一样，它的价格肯定也会很不一样。那以我所在的青春文学领域来举例好了，这个领域大概是2003年左右刚刚开始在中国内地兴起，2008年左右开始走下滑，然后到2010年左右基本就是完全泡沫化，然后2010年之后到现在基本就是属于一个半死不活的状态，就基本所有的出版业都是处于一个半死不活的状态。那如果是在鼎盛期的一个价格，大家可以猜猜卖一本这种长篇类型的十几万字小说，你们猜可以有多少？给你们3秒钟的时间，写在弹幕上面。1、2、3，答案是3万到5万。我不知道你们觉得是高还是低。必须要说的是，选择买断的作家通常来讲都是新人，就像刚才跟大家所解释的，买断一本书的版权意味着你丧失了很多可能性。那新人的话通常没有什么话语权，有人愿意帮你出书已经真是要非常感激了。很多抱着文学梦的新人呢，甚至还要自己贴钱自费出书。那自费出书的概念跟正规出版社出版的书肯定是不一样的，具体有什么区别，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弹幕或者留言告诉我，想看以后会出专门的视频跟大家解释。新人的话因为话语权不多，谈资也很少，那所以说价格当然是要不高了，3万到5万已经是非常高的价格。那更普遍的价格其实是5000到8000，就是在行业基本进入稳定之后呢，因为写的人很多了，然后也不缺，所以5000到8000已经算是比较正常的价格。再不济的2000到3000也是有人在卖的，而且数量也非常多。因为之后整个行业开始进入比较泡沫的阶段，很多人还愿意去拿着这个东西去充数。那卖这么便宜的价格呢，你肯定会觉得不可思议，什么你一本书你写了十几万字你才拿2000-3000块钱，太不可思议了。但这个的确是常态，其中一个原因呢可能就是这样的写手他本来就不是非常珍惜自己的羽毛，可能他这个稿子本来就是东拼西凑抄抄写写，
最后整个一个东西打包卖出去，因为他可能也不要自己的署名权，他要的只是一笔快钱，所以东西质量怎么样对他来说无所谓，重点是钱来得快一点。因为类似这种情况，整个行业的大环境其实是比较参差复杂，价格也比较紊乱的。那么出版类作家获取稿费收益的第二种方式，那就是版税。对，就是大家经常听到的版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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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卖出一本书你可以抽到的价格是8%到10%，这个是比较常见的价格。每卖出一本书，如果你可以抽的更多的呢，我也有见过15%的，就是说这种作者通常都是非常非常高级的大神级作者。打个比方说好了，那我的这本书叫做《妖怪留学指南》，它是我之前在台湾出版的一本，就是灵异冒险搞笑有点小爱情的一本书。就讲的是个留学生，谈他去国外留学，当时的取材背景是新西兰，他发现他的 homestay 的房东其实是一个妖怪。看上去是一个帅帅的男孩子，但他其实不是一个人类，而是一个已经在人类世界活了几千年的专门喝吃人肉喝人血的食人妖。但是呢，他最近想要隐退江湖，所以他已经就是逃离亚洲社会，去新西兰养老修炼，想要成仙一段时间了。但没有想到就快要修炼成仙的时候呢，就被这个女孩给搅和了。所以他们在一起发生了很多比较搞笑，但是中间有比较恐怖的一些吃人的恐怖喜剧的这种概念。那这本书当时在台湾的定价是新台币260元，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楚，新台币260元。那新台币260元就是人民币大概60块左右的样子。嗯，就是繁体书是比简体书贵了一点点，那我们不要说60好了，就比方说如果说是你出一本书是20块钱的话，那你的版税是10%的话，那就是20×10%再乘以你这本书的印量，就是最后你会拿到的价格。但是如果这本书是卖20块钱，那你拿10%，就是每卖出一本你可以拿2块钱。那另外18块钱被谁赚？印刷费用、编辑费用、设计费、渠道成本，出版商也要赚钱啊。就中间一层一层一层的费用瓜分到之后呢，留给作者的就只有2块。当然你会觉得，那我还能不能暴富呢？那这个弹性就很大了。如果你卖10000本的话，那你的稿费可能就是20000；卖500万本的话，那可能就是1000万的版税。那么实体书出版作家的第三种获取稿费的方式就是预付金加版税。如果你到达这一层级的，那证明你至少是被市场认可的作者了。因为这种情况呢，可能不仅仅只是单纯的跟出版商或出版社合作，很多时候可能会是影视公司的人来找你。我自己接触过的类似的一些 case 就是，通常影视公司会来找你，跟你说，某老师你好呀，就是我们这边有一个影视项目 IP， 那目前各方面已经筹备的差不多了，那我们的动画也好，或者影视也好，也或者开始开拍了，或者开始制作了，那我们想要请你做我们的小说的人群，就是请你来帮我们这个电影的改写他的小说的版本，或者说请你根据我们现有的一些设定去做新的小说的发想。如果是类似这种情况的话呢，那就会类似有一个预付金加版税的方式，因为它的出版日期可能是不确定的。你跟影视公司合作呢，因为他们不具备出版资质，所以他们需要拿你的小说写完之后，他们再去跟出版社接洽，再去聊，再去谈，或者甚至要跟着他们整个影视项目的 IP 的时间线来推进，所以你什么时候出版你就是个不定数。所以这种情况下就会有预付金的存在，对方支付你一笔费用，你觉得 OK 了，然后我再开始写呢。这笔费用可能是一次性付清的，也可能是分阶段付清。你这笔钱结清之后呢，你的书后期如果再跟着他出版了，你可以选择收10%多少的版税。那这个预付金的金额到底是多少呢？这个弹性区间就非常大了，完全取决于你们怎么谈，这个影视公司到底有多少诚意，或者你愿意看到多少钱你才愿意开始写，几十万、几百万、几千万，甚至你这个都是不好说的。所以这边的区间会特别大。而且呢，大家都知道电影它背后是有资本的嘛，那如果有资本的注入的话，那你这个东西就 maybe 就真的搞大了。如果你 dream big 一点，你说搞不好你这个东西到时候被好莱坞看中了呢，搞不好你这个书畅销全球呢，那你真的就搞不好就上福布斯富豪榜了。综上所述，大家可以看到，从一个小萌新，你去1-2千块、2-3千块买断一本书，你也是出；从到后面一个大咖，你版税了，就是预付金了，或者抽成，你出的也是书。同样，你们拿的都是白纸黑字的出版物，但是你们的价格悬殊却那么大。这就是为什么我说这件事情没有办法同日而语。Okay, 不知道大家在听完今天的这个有关出版行业的科普视频之后，有没有对这个行业更清晰的一点呢？那我最后想说的是，不管是哪一种收取稿费的方式，没有一种是可以突然之间变有钱，也就是
暴富的这个概念的，因为但凡经历过一个写作的人呢，他一定会明白写作的过程是什么样的，它是一个漫长的、痛苦的、也快乐的、非常消耗精力的过程。只要你是个用自己的思想、自己的身体力行去把一本书从头到尾来写完的话，它就不可能是个一夜之间的事情，所以也就不会去符合突然之间发财这个概念。那如果你真的想靠写作这个事情来暴富的话，那我觉得大家再思考一下吧。你说你要去追求梦想，那你总得先让你身心自由吧。那我觉得所有的自由，那就是 base 在财富自由。如果说这件事情都不可能让你达到财富自由，你还要绑定很多别的东西，那你真的是要好好思考一下了。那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了，不知道大家觉得有没有帮助。如果喜欢今天的视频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 OK， 我是 Parker， 我们下次再见，拜拜。